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华子。今天下午又出来钓鱼了，还是在我们村水库。因为昨天在这边打了3个窝子，今天下午过来钓，看看渔获怎么样吧。咱们下去啊。因为昨天在这边提前打了窝子，所以今天过来也没打窝子，就直接开始钓了。7星漂传统钓。看看开竿第一尾啊，鲤鱼啊。鲫鱼来了啊！倒鱼吧！我操！倒鱼！不是我这个线今天。红鱼的不是红鱼什么？哦，红鱼。我得慢慢弄，我这个也是要细线。又来一个鲤鱼啊！今天用的饵料还是红虫啊，红虫直接挂钩。又是鲫鱼。冬天钓鱼提前打窝，效果还是非常明显的啊。昂刺鱼。又是一个鲤鱼。这个鲤鱼劲还不小。看看又是一条鲤鱼啊！今天想钓鲫鱼，结果上了第3个鲤鱼了啊！鲫鱼。鲫鱼。今天在这边3个窝子，昨天打了3个窝子，基本上都出鱼了，钓了2个多小时。咱们看看渔获吧。看看3个鲤鱼啊，其他都是鲫鱼。还算比较满意吧。因为昨天下午在这边提前打了窝子，所以今天过来也没打窝子，直接钓了。可见冬天钓鱼提前打窝的重要性啊！今天渔获还算比较满意吧。今天的视频也就到这里了啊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一次再见啊，拜拜。